有提到说，为什么我们不补助电动车？我们先回，我刚还是要回到这个产业的问题。我先问一下，台湾有没有电动车的产业？我不知道大家觉得台湾有电动车的产业吗？有没有？想到就有。想到就有，不是这么简单的啦。最近的确，我最近有接触一家厂商，看起来他真好像可以把这个电动车做得还蛮炫的哈。就是也实际上是台湾的厂商，他们其实应该是他们自己结合了一组，就从国外自己一些好同事回来台湾，就是做这些事情。现在我终于知道，那天来跟我讲完之后说，我终于知道台湾有电动车产业。好，假如说台湾没有电动车产业，可是电动车的价格是一般车辆的两倍到三倍，你觉得民众会去买吗？不会去买。那不会去买呢？是谁补贴的？政府出钱补贴。这个钱补给谁？国外的厂商。所以我一直在说哈，像这些新创的产业，你要做这些事情哦，环保是一件事情的哈。但是我只要是我把这个钱补给国外的厂商，他去发展这个那我还是觉得等那个电动车的价格呢降到跟我一般车辆一样的时候，我才去买嘛，对不对？要不然我现在补的钱，为什么价格这么高？它全部都在实验的，它的性能呢，其实都不是就不没有办法跟我们现在这种就汽油车是一样好的。但是呢，等他我现在都写给他，等他发展出来的时候，我有这利息吗？我看我还不用啊。虽然环保很重要，但是钱也蛮重要的，对。所以就我对现在政府的补贴政策的部分，我就觉得电动汽只要你没有产业，基本上你就不要去补，你就等这个产业市场的产品已经都成熟到你觉得到我可以接受的价格的时候，那你就回到这个市场价格，民众自己去买，我也不用去补贴啊，对。这个真的很贵的。好，所以我最后还是要说，为什么今天我觉得说电动机车好，今天你是因为这个讲100%的台湾的产业好，那我觉得这个政府去扶持这件事情是有这个产业上的利基。好，那再回来谈到这个公共运输的票价哈，其实台湾的公共运输票价呢，在全世界来说，基本上应该是和大陆是同款的哈，应该是比大陆都较少的哈。那其实现在应该是那个北京啊，北京去年十月终于调涨价钱，不然他们一次就2块钱嘛，那补贴他们已经受不了了，所以北京终于调价最高是10块人民币嘛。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公共运输的确是我们讲叫基本民行嘛，也就是你在上下班在上学的你必须要搭，它不可能高价。好，那但是你们觉得捷运公司有赚钱吗？觉得捷运公司有赚钱的请举手。还是有人觉得对啊，他的确是现在就他的营运成本来说他是有赚钱的，但是呢已经嘛吼阿比瓦掐了，还有他的这些耗制系统，就他的所有的系统都没有更换，所以他们其实赚的钱他必须要提炼，每年他们都要提拨一定的比率来做他们未来的重置基金。好，这个要是提拨不足的话，以后呢你有没有钱去换车子，你也没有钱去换这些耗制的系统，这些都还没有提到什么。我们在建设台北捷运的时候，我们丢下去其实现在可能已经有8000亿的这个资金，这个是没有去算它回收的部分啊，其实没有算它回收的部分，其实政府也需要这个钱回来做一个未来建设的基金。好，所以还是一样回到，就是说没错，公共运输我们一定会有补贴，我们不可能太高，但是呢现在这种的补贴的制度我也蛮不认同的，就是说我们现在是每一个人都补嘛，好，每一个人都，而且我们现在票价是很低，我们是18年都没有调，觉得18年都没有调涨价钱，这样的事情合理吗？你知道我在那个10月的时候我去大9月的时候我去这个大陆参加这个国际的这个应该叫国际的公共运输联盟就 EITP 的年会的时候，那个新加坡的人一直追我问说，我每年都在那个都在调涨价钱哦，可是每年我的人民都要问我说，那个为什么大陆都那个票价都不用涨，你为什么每年都来跟我涨？他只要追我说，到底你们怎么回事啊？对，后来我跟他讲说，有了，我们也有涨啊，只是我们都涨运价，我们该付给业者的我们还是付的啊，但是这个民众付的钱没有涨嘛，也就代表所有的这个增加的成本全部都是政府承担，也就是全部的纳税人去承担这件事情。好，所以同样的我还是要回到
到底政府去补贴这些事情，到底是怎么补比较好？我收到了税，然后我就还给大家，所以政府呢其实是不太有钱的。所以我要跟大家讲的真相是，像最近那个机场捷运，为什么一直拖，一直拖，拖得不能通车？为什么我们的这种大型的公共建设跟所有的这种国际厂商都有不断的诉讼？说老实话，我还是要讲一个事情，就是因为呢，我们不够钱，包括像现在那个高雄轻轨也是一样，我们都是最低价标，最低价的厂商拿到。当这个厂商是最低价的时候，他来拿这个标案，他用低价，你以后给他要求一些事情，他愿意配合吗？他就觉得说，没有，我当时没有承诺这样的功能给你啊。好，大家就开始撸了嘛。这个现在的玩偶厂商是因为他把他的标案再往下往标给其他厂商，比较其他的小厂商，因为他拿到标案这么低嘛，他只好拿去找小厂商，他才有办法去用这个钱的，不然亏钱的生意谁会做啊，对不对？好，都是因为我们的价钱太低了，造成我们的公共建设品质这么差。所以但是你想想看，我这种轨道系统做下去，我要用多久？我要用上百年的，我是要用上百年。我怎么可以上百年建设，怎么可以用你现在的这些人只是图得一时的这个低廉的价格去做事上百年建设？我这个完全没有办法认同。但是为什么我们的公共建设会落到这个程度？就是因为这也补那也补，补到最后，你看我们的高速公路收费二十年没有涨，台北票价我们所有的东西都二十年没有涨。然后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多花了多少钱？健保，各种的年金，各种的什么老农年金，各种的什么每个县市政府在喊那些什么什么什么津贴的。所以你会看到台湾不是没有钱，只是台湾都是把钱直接还给人民，你就没有钱来做未来的投资。所以同样的，我们在这次里面，我就很想这个这样讲一讲，你这个不能讲出去啊。我觉得还是要有时候我在这个对讲话还是要小心一点。哎，各位年轻人，我还是希望你们要有愿景一点啊。就是我未来的补贴想要这样，就是比如说我们的票价部分呢，其实我们应该是要回到全价，但是呢，该补贴的，比如说中低收入户，我们补贴；你是上班上学的，你这种重度的使用者的，我们补贴，对不对？但是呢，你看我们台湾，假如说我们要发展观光，应该有很多国际的人士在我们台湾活动，还有你这些平常你可不常那有出来玩的人，我觉得这些也不应该补贴嘛。好，所以我还是觉得票价应该定到全价，好，甚至比全价高一点。好，但是呢，我们该补贴我们去补贴，我们是要打破的，就是打破这种齐头式的补贴。你给需要的人，你中低收入，你连这个基本的生活水平你都达不到，我就给你全补也没关系啊，对不对？好，所以请大家要变聪明一点，你不要被候选人这些什么，嘿，我先要给你什么，嘿，最近这个议员就在咨询我嘛，说哎，那个柯市长，下次你选举的时候很简单，那竞选很简单，这个汽车不用收，停车不用收费了，嘿，票价我们恢复，嘿，原来的票价，嘿，所有的什么都恢复完之后，他说你就输了。所以呢，我还是觉得大家要很清楚，对，钱不是发给你现在就给你用，你钱真的就像我们父母嘛，你都会存钱为你的小孩子，存一些未来的，这个给他上学啊，或是说给他创业的基金，我觉得我们真的要投资未来。好，所以希望大家，这个也可以帮我宣传一下，帮我宣传一下，帮我厘清一下这个目的，我们不是说要跟这个人民抢钱，我们只是希望把这个钱留给未来。好，好，我们这几个问题这样子，好，我就简单的回答好不好？我先讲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价格的问题。各位在开公司的第一天，我们就希望能够把这样的技术跟产品有一天可以带到国外去。那我们也希望我们带出去国外，不是因为我们比人家更便宜。老实讲，在整个红色供应链的影响下面，你要说台湾做出来的东西比人家更好、更便宜，越来越辛苦，因为你不是原料供给国，你很多东西要进口，你光把东西运进来、再加工、再运出去，你的成本就已经比人家高了，而
况我们台湾的 labor 也没有是这么这么全球最便宜的，所以我们希望我们一开始能做的事情是做最好的东西。其实就呼应到刚才局长讲的，就是你希望这个产品的品质更好，科技含量更高，它是用功能跟性能去吸引人家，而不是只是用价钱去吸引人家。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去 CS 参展可以拿17个奖回来。我今天去拿一个最便宜的电动机车上去 CS， 会被人看一眼。但是如果你拿到一个功能、性能、完整度最高的产品，人家会给你很多的想法跟评价，这是我们在找的地方。所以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任何东西我都讲万事起头难，价钱也是一样，成本永远是要有规模及集群支撑。即使我们今天卖的价钱，有人觉得补贴以后要62000块，比如在桃园，在台北是68000，补贴以后68000，你说贵吗？老实讲，你买一台110cc 的 QC 跟 Mini， 现在的定价是71900块钱，我不知道还要再便宜到什么地方才叫够便宜。但是倒回来，价钱跟价值，我希望各位同学以后在往前走的时候，因为要把这两个部分来看。如果当大家一味的只追求价钱的时候，价值会磨灭掉，于是就会有更多的黑心厂商、黑心产品，因为他们不打算赔钱来做生意。所以他只好更加的节省成本来满足消费者需求，而就像我们认为那样是一个恶性循环。我们希望能够透过数量的堆积，自然的把成本拉低。但是一开始我们这种小厂，你知道台湾一年卖65万辆汽车，95%的市占是三大拿走的。我们一年卖3000辆汽车，他说我光是订轮圈的量就比你做整车生产量要大 N 倍了，所以它的价钱一定比我好，我没办法 argue 的啊。这些东西都是需要量的经济规模支持的。我们今天卖的价钱，我一直在讲说我们的售价低于我们的生产成本，没有人相信。刚才局长也说没有人会做亏钱生意，我告诉你，我们公司就一直在做亏钱生意，而且已经准备要亏个3年以上，才有一点点机会可以看到未来的曙光。但是我们希望透过这3年4年的时间，去累积我们的能量，等到这个科技移到翻转点的时候，那时候才开始做，来不及，太晚了。所以台湾在很多地方上曾经拥有过先机，我们在手机的制造、自行车的制造、电脑的制造、平板制造都有资源。可是当世界一翻转的时候，台湾很可怜，就是永远是第一个被压缩的。因为什么？因为制裁权不在我们手上，平台不在我们手上，主动话语权不在我们手上。今天我们希望把GoGo变成一个稍微有那么一点主动话语权的一个厂商或是一个解决方案。所以我刚才讲说，如果全世界有任何一个国家的记者跟这个媒体要来研究哪一个国家的电能源交易做最好，他们唯一可以来的地方是台湾。你会看到车子在路上跑，用户很高兴来骑它，这是我觉得很骄傲的事情。而这也是倒回来告诉说，我们有能力把这东西输出到别的国家。所以中央一直，台北市政府都一直很想办法去照顾我们，希望产业可以做起来，就是因为它有一天可以把这个产能带到别的国家，而受惠的是全台湾的人，因为我们把 GDP 赚进来，把就业机会增加，而不是只是跟在人家的后面去做人家帮忙他建造他的帝国的下面的黑手而已。这个是我们需要可以慢慢扭转的，而前提是你要有能力制造出高价值的东西，而不是低价的产品。我大概是回答你，对不对？那另外一部分刚才问到说我们的计划是什么，我们有两条腿，一条腿就是把台湾做好。我们现在已经推展到桃园跟新竹，我们希望能够再陆陆续续的往其他城市，在台湾继续往前走。所以有一天，希望我们的目标在未来的某一天，也可以骑着电动机车环岛，可以绕一圈回来，没有任何问题。那个时候，我相信油车可以变成是其中一个选项，而不是唯一的选项。另外一方面，我们也希望要走到国外。所以其实这个月我们在意大利有参展，米兰。带我们车子去全世界最大的二轮车展，我们去参展。在下个月的 COP21， 事实上我们也有去参加那个整个气候变迁这个会议的其中一个演讲。我们也希望把我们的理念带出来，怎么样能够在经济发展跟这个环保绿能之间找到一个平衡点？我们也在寻求这个方法。我们真的希望能够把 GoGo 从台湾出发，走向更多的世界跟城市，而他们也会感觉到来自台湾的能量以及来自台湾的解决方案可以解决更多在世界上面的问题，而不只是只是为了面向市场做的一切。 OK， 好，谢谢。好，那个
棒哦！我想我们今天晚上的主题就是有趣嘛，哦，特别对我们年轻朋友。那刚刚两位都讲得非常好，那特别是局长带出来一个概念，就是我们应该投资在未来。其实投资在新创也是投资在未来，所以我们希望说，透过这样的一个大家的对谈，然后能够让有更多的这个共同的想法，为台湾这块土地将来扩展到全地球，能够让未来我们的这个生活的空间能够更有的有趣。那我非常谢谢局长给我们做政策上的说明，也谢谢副总对我们公司上的各种介绍。我们也祝福所有政策都非常顺利，不会再越来越 K 了。那我们祝福说，这个我们过，如果那天的事业能够做很好，跟你跟未来的一个交往。